饭到处吃得到，但林园这家鸭肉饭却很不一样。到底哪里不一样？秘密客先卖个关子。柜台前摆满各式各样的小菜，让客人吃鸭肉之余也能吃到别的菜色。鸭肉现点现切，披着金黄色外衣的鸭肉透着浅浅的熏香，让人食指大动。餐厅内有幅养鸭人家的壁画，虽然只是小吃店，但用餐环境干净舒适。很快的菜上桌，就是这碗饭让秘密客大老远跑来。看清楚没，它可不是单纯的白饭哦，而是带着鸭油香和油葱香气的招牌饭。不像一般把鸭油淋在白饭上那么简单，而是用鸭油去炒，米饭包覆鸭油，越嚼越香。鸭肉也很好吃，烟熏的香气不会太浓烈，肉质软嫩，不沾酱就很好吃。口味重的那就沾酱吧，甜咸酱油让滋味更丰富。下水汤里有鸭肝、鸭胗和鸭心，料多汤也鲜。当天还点了两盘小菜，笋干和高丽菜，一盘只要30元，好吃，价钱又亲民。一地一休后，许多小吃店都喊涨，还能吃到一碗10块钱的招牌饭，感觉好幸福啊！动新闻高雄报道。